网红饮料试喝第2弹啊！你们看这个最新代购的，29.9块的一个喷射苏打水，然后卖家跟我说它是可以直接喷在嘴里喝，或者喷在衣服上面，过一会儿它就会消失。我现在拿一件我不穿的 T 恤过来，任何水喷在衣服上都会消失。你不习惯没人带你是夜吧？这是一个白 T 恤对吧？我喷一个 LOVE 啊 ，LO 喷了个一沫。哎呀，现在开店的老板，有些人的智商也真的是让人着急呢。买的人才令人着急吧？我是单纯。好了，我来尝一尝它的味道啊。有点清凉。然后没了。白开水里兑了薄荷，哎，卖了我29.9块。哇哦，算你狠！下一个是这个啊，这个呢就是我们不是经常去那种港式茶餐厅嘛，它不就会有几个很招牌的饮料，什么冻柠茶呀、鸳鸯啊、奶茶之类的，它把它们全部做成了罐装，柠檬茶是奶茶，还有就是咖啡鸳鸯，这个只要45块钱4个，就10块钱一罐，还 OK。哇哦，感觉不错。这不就是康师傅柠檬茶的味道吗？柠檬港式奶茶尝一尝，赌它像阿萨姆，眼睛，超正宗！我的妈呀，这个简直就是在港式茶餐厅里面那种很丝滑的那种奶茶，奶香非常浓郁，带一点微苦，99.9%的还原了那种港式茶餐厅的味道。普通的一个罐装咖啡的味道啊，这个也没有太多的特色。港式鸳鸯，好平凡。下一个，刚才那个呢，真的不算惊艳，但是我觉得这个肯定惊艳。这是一个啤酒，咖啡味的啤酒，草莓味的啤酒，荔枝海盐味的，对啤酒的一般的那种样子。哦，喝到嘴里面稍微有一点点，还有点苦，草莓味的。这个设计师怎么回事啊？这打联合关系的时候设计的这玩意儿吧，心情不太好啊。这你马上让人吃了开心还是难受的？对呀，也还拿出来宣传，这种东西就应该在研发过程中就应该被扼杀的。关键是还有人买。别着急，还有一个荔枝海盐。生气对自己是一种伤害。我们尝下一个。泰国原装进口的榴莲果汁，125块钱一箱，真的 nice 哦！这个包装就很榴莲。泰国原装货，来听一下，真的 nice。哎，你尝尝看，糖浆吗？你说的对，我今天晚上有尝到很好喝吗？总结一下，网红饮料坑坑多，下单需记。